你既然是可以接触这么多运动，那为什么会终止？终止你溯溪是因为我觉得溯溪它比较不像运动，它是一个接触大自然的行为。真的，因为我刚前面爬一路，我真的是必须手脚并行。可是重点来了，爬山也是啊，爬山的运动模式比较单一，对，就是我是走看风景，走看风景。可是溯溪不太一样，溯溪你常常需要手脚并用啊。刚刚让你们爬了瀑布，然后还有一些溺水的，因为我们是逆流而下。对，那你热了就可以马上下水。对，然后你可以选择干的路或者是湿的路。对，然后有时候爬一爬的时候，我的这只脚确实真的不知所措，不知道放哪里，其实有一点攀岩的感觉。对，有一点攀岩。会有，真的会有。运动的多样性会比较。哎，真的，真的，其实它还蛮有一点原始人的原始。因为当我在爬的时候，回到婴儿状态。